阿尔布雷希特·丢勒小猫头鹰解析，该作品创作于1506年，作品的材质为纸本水彩。该作品目前收藏于奥地利维也纳阿尔贝蒂纳博物馆。这幅小猫头鹰水彩画是丢勒创作高峰期的作品，当时丢勒已经从威尼斯搬回了纽伦堡的家中。这幅作品以水彩为主，同时也使用了水粉和钢笔来描绘猫头鹰的细节效果和明暗关系。这幅作品和丢勒创作的其他鸟类画作品相比，这幅作品的精确程度并不高，但作品的整体感、绘画性和画面的生动性表达的还是十分完美的。作者在画面右下角的精美签名，也表现出作者对于这幅作品的重视程度。作者选用了带有淡黄色底色的纸张来绘制这幅作品，这样做既可以迅速地统一画面色调，又可以同时进行加重和提亮的刻画来快速建立形体的体积关系。画面中小猫头鹰的具体形象虽然刻画的不算特别精致，但在细节描绘和形体的生动性刻画方面表达的还是相当深入的。小猫头鹰的头部和双脚刻画的较为深入，作者非常准确地刻画出猫头鹰脸部的透视关系、双眼的准确位置、双眼具体的结构关系、双眼周围羽毛的轮廓形态，作者交代的都非常具体和严谨。猫头鹰嘴部弯曲且尖锐的造型刻画的生动形象，嘴部生动的刻画对于整个脸部刻画表现起到了十分关键的作用。作者对于猫头鹰双脚刻画的生动形象极具视觉动感。作者在准确描绘猫头鹰双脚造型的基础上，用很短且密集的线条生动地刻画出猫头鹰脚部羽毛的纹理走向。猫头鹰脚部的指甲被作者描绘得极其锐利，极具杀伤性，又极其生动。作者非常严谨和仔细地刻画出整个猫头鹰的外在轮廓线。作者将轮廓线的轻重、虚实与猫头鹰的羽毛形态完美结合，棕色翅膀的底色刻画得非常丰富，水彩本身水性淋漓的质感效果也展现得十分生动。作者在翅膀底色的基础上，用非常细致的棕褐色线条，极其严谨地勾勒出猫头鹰翅膀的具体、羽毛结构和形态分布，整体的视觉效果极其真切。猫头鹰白色肚子的部分被作者刻画的松软且洁白，肚子部分羽毛的纹理走向刻画的生动且具体，肚子部分圆润饱满的体积感描绘的也是恰到好处。作者对小猫头鹰后方所呈现的投影效果描绘的概括且生动，稀薄的水彩将投影描绘的既微妙又通透。小猫头鹰投影部分的准确刻画加强了整幅画面的空间表达。作者对于画面色块关系的设计是非常明确和响亮的，色块之间明暗、纯灰的对比也表现得恰到好处。作者在这幅作品中将颜色与形体结合得很紧密，色彩的微妙性和丰富性与具体的形体起伏结合到一起，显得视觉效果浑然天成。作者在这幅画面中生动的线条表现是这幅作品的一大亮点。小猫头鹰的面部、翅膀部位、肚子的部位和双脚上面的线条刻画显得既轻松又严谨。轻松指的是线条痕迹呈现得很生动和流畅，严谨指的是线条和形体结合的异常紧密和具体。总体来看，这是一幅形体准确严谨、色彩表达丰富和谐、形象刻画生动微妙的动物水彩画。好啦，今天的作品解析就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次视频见，拜拜。